两岁萌娃勇抗黑痣罕病。可爱女童琪琪两年前出生时，因细胞突变形成巨大型黑色素痣，从左脸颊、背部、双腿到布满整个右手背，占了全身一成面积。开始像妈妈，我其实一开始没有让她知道啦，就是说在坐月子的时候，我先跟她讲，先讲状况，状况讲完了，她当然也是不能接受。看了小孩之后，长辈当然是非常烦恼，也是变成说吃不下干嘛，也是想东想西啊，在家里都蛮疼的、去外面其实会不希望让人家看到。黑色素痣造成琪琪汗腺阻塞，容易发热发痒，琪琪常抓到破皮流血，琪琪妈随时补上乳液。会擦到就流血，一出来就流血，因为他这只手会特别干，干他会抓嘛、那小时候的小孩，像他那个这个地方都是他以前抓伤的东西。后来是一个蛮好心的护士就跟我们讲说，其实他有接触到这样的案例，那他的医生也在做这样的手术，就立刻他们帮助出医生要做这个手术。因为我不知道我的选择就是对呀，对。如果以后还有这样子的小孩子的话，生出来我们可以就是用经验帮助他们这样子，就是因为曾经我们也受过一家帮忙这样子。他最快的就是这个，他出生到这个时候，小妞妞跑出来了，他等他慢慢懂事，他会问问题的时候，就是下一个阶段这样子。我希望大家遇到这个就是平安心，不要对他们太严苛，只要小妹子。动新闻桃园报道。